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小蛋仔棒棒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，是一个骰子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台球巧克力7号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曲奇蛋，先把这个甜话贴到手上，粉色的小戒指和一个糖果，现采到糖果。车钥匙糖，跳跳糖，把它们撒下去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串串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果料棒。小雨伞饼干。怎么这么硬啊，咬不动呀！我想吃糖果，再选一个吧。No yes。怎么是一个辣椒呀？怎么这么辣呀？好辣好辣！我想吃糖果，再选一次。No yes。是一个炫彩豆糖果。黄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变成芭蕉出来。真甜真好吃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3种口味的果料棒。先吃葡萄味、芒果味、桃子味、哪吒奶酪棒、毛毛虫棒棒糖、小蛋仔棒棒糖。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变成芭蕉出来。曲奇蛋，哇塞，里面有小贴画，小戒指，还有一个蓝色的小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脆皮豆和曲奇蛋，先吃曲奇蛋。猪猪侠，小戒指，小糖果，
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袋仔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现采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萝卜刀。摇摇鸡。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，先吃这个橘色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吃绿色的小蘑菇，看看金色里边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红色里边是小软糖。这个项目像一个奇趣蛋，打开看一下，还真是一个奇趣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果乐刀糖果，先吃这个是葡萄口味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拆一个蓝色，是一个眼珠糖。再拆一个绿色，小袋仔棒棒糖。你们猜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雨伞饼干。里面有巧克力。你们猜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曲奇蛋，有一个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小戒指，有一包糖果，把它吃掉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小布丁。小蘑菇，草莓巧克力，西瓜泡泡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一个红色，眼珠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桃子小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大西瓜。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好甜呀，好好吃呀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
趣味手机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哇塞，里面是小糖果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电话手机。来电话，我要接个电话。喂，是佩奇吗？姐姐在吃糖呢，马上就回去，拜拜。猜猜今天是什么？我们先猜一个蓝色，是一个超人的老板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脚丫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纸质蛋。有一个小糖果。小戒指要戴上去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拆一个金色的，是一个情绪袋。看蓝色是什么？棒棒糖。你们猜绿色是什么？小黄鸭巧克力。紫色是甜甜圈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我们先把这个金色的打开，你们看像什么？是一个双尾奶酪棒。看看紫色里面是什么？是一个水果软糖。你们猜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桌子糖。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吃魔幻丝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爆浆软糖、小葡萄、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美的吃哪个？开始喽！是一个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猪佩奇奇蛋，小贴画。哇塞，里面还有小戒指，有一个小糖果，红色的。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叠叠乐糖果。蓝色、绿色、红色、橘色。猜猜今天是什么？先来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西
西瓜泡泡糖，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表情包奶酪棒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炫彩糕糖果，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炫彩糕糖果，彩虹糖，小汽车曲奇蛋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手机糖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地球包装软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看红色是什么？煎蛋果冻，把煎蛋放进去，然后放上这个跳跳糖，再放上这个果酱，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巧克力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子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草莓巧克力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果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手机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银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地球包装软糖，奥特曼巧克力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曲奇蛋，先把这个糖吃掉，放一个小贴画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曲奇蛋。小贴画，小哨子，美乐迪哨子糖，
猜猜今天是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柴头巧克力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